never known, I'd ever known how you'd forever change my life. I would up and go, I would up and go, I'd walk out of sight. But I'm glad I rearranged it, rearranged from falling apart. 老婆永远是对的，绝对不会有错。发现老婆有错，那就是我的错。如果老婆真有错，一定是我看错。如果我没看错，一定是我的错，才会害老婆犯错。如果老婆不认错，我还坚持她有错，那就是我的错。总之，老婆永远没有错，这句话绝对不会错。请大家给我祝福，我的岳父岳母有没有听到？有没有听到？没有，好不好意思，再讲一下。有没有听到庄宇柔小姐？来，我来第一位。第一个问题哈，你跟宇柔三季的结婚纪念日在哪一天？9月14。9月14对不对？对。答对了。宇柔出生时的体重。你女儿出生时的重量是多少？303。303多少？303。303，答对了。最后，来这边，这边，这我来娶你了。嗨，你都远了。嗨，喝多久啊？喝多久？When you fall, you know I'll be here when you need me to. You need me to, so you won't have to stand alone. So you won't have to stand alone. 这辈子我只会耐心，只讲耐心。有没有耐心？我一定要幸福快乐。宇柔是我的心爱宝贝，心爱宝贝，从小到大我不跟他受委屈，今天要嫁给你我真的很舍不得，但是爸还是要祝福你们夫妻相敬如宾，百年好合，爸妈永远是你的靠山，这个家永远是你的避风港。谢谢爸爸妈妈把我养这么大，也谢谢你们一直支持我。就
我们以后会好好加油，然后也谢谢你们一直不让我担心，辛苦你们，谢谢。加油啊！爸妈，你们放心啊，我一定会让他过上最好的、最幸福的生活。那我们一定会很幸福、很美满。哦，跟我在一起生活比较精彩，真的。我们但我会让这个家，对啊，更兴旺，更和乐。好钱，趁好钱，荣华富贵，万年万年。我是你们的女朋友，我是你们的女朋友，我是你们的女朋友，我是你们的女朋友。Remember your own corolla.